盲仔每天都是执着地在教小五爬树。幺儿，认真学习哈，顶到起看妈妈是咋个爬树的。要得妈妈你爬吗？我在下面认真地学习，你尽管地爬。盲仔教得很认真，但是小五好像有点心不在焉。后面盲仔下来的时候，小五赶紧就溜走了，还好我跑得快，不然被我妈妈一屁股坐死了。这一对母子是丁丁和小五啦。丁丁手头这个孙孙看起来很巴适嘛，小五啦想去和奶奶，被丁丁脚拒了。小五啦估计给丁丁说，妈妈你就吃你的孙孙嘛，我就很安静地吃个奶奶，又不影响你吃饭。但是丁丁是一个严厉教子有方的妈妈，长辈干饭的时候你就不要干饭了，等妈妈吃饭吃好了再来喂你。小五啦在这里咕哝了半天，真的是一口奶都没吃到。这对母子是成都基地的二巧和姥姥。据说吵吵闹闹这对双胞胎是吵吵不吵，闹闹很闹。二巧是很喜欢闹闹嘛，晓得我们抓不到他就帮我们使劲的抓。不过妈妈的爱好像是有点沉重的，咋个都逃不出妈妈的手掌心。这对母子是花嘴巴和新宝。小新宝是想去喝妈妈的盆盆奶吗？也被妈妈婉拒了，一只手就给按趴下了。花嘴巴还是很厉害的，全程都是没有让孩子影响到自己喝奶，单手就可以控制。花嘴巴一家五口目前还在西班牙，新宝是他的第三个儿子，2017年的时候就已经回国了。花嘴巴的第一胎是德德和阿宝，他们也是在2013年的时候已经回国了。新宝是他的第二胎，第三胎是朱莉娜，第四胎是九九和悠悠。目前23岁的冰心，20岁的花嘴巴，以及他们7岁的女儿朱莉娜，还有两个小的双胞胎九九和悠悠2岁。一家五口合同已经到期了，但是目前还没有回国。